说到闪电麦昆，大家应该会想起科尔维特 C6，但个人觉得 C5 更像，没有尖锐的前脸，更具麦昆式的圆润而又充满力量型。克里斯两兄弟同样是麦昆的忠实粉丝，今日他们在拍卖网看到了一辆科尔维特 C5，其官方介绍中提到，该车还能正常运行和驾驶，其外观上竟也几乎保持原版原漆，而且价格只要2200美刀。两兄弟几乎没有犹豫，直接拿下，但低廉的价格还是让他们有些犯怵，不知其真实车况如何。很快，他们就到达了提车点，让我们看看这辆车的整体情况。外观上除了正常损耗划伤外，几乎称得上完美。后经了解才发现，该车不是事故车，也不是报废车，而是某位慈善家捐赠，卖车所得将全部用于慈善事业。两兄弟直接参与了竞拍，没想到后来竟没人跟拍，所以他们用几乎低价拿到了这台车。直至看到这台车，两人也还是不敢相信。但不管怎么说，还是先检查一下车况，其便宜的价格应该也是有原因的，那就是它真实的行驶里程已达1 million miles on it. You gotta be kidding me. 不过它真的还能正常驾驶吗？两兄弟决定研究研究。车辆外观上没得说，轮毂竟采用了老式经典的 HER 品牌，如果是正品，其价值高达3500美刀。就算以二手入市，一整套的价值几乎可以平抵车价，但其中一只也有些损坏。两人没有因此气馁，准备对内部好好检查一番。Oh boy！ 官方果然不骗人，真实的公里数必须配备真实的内饰情况。驾驶座椅开裂严重，几乎报废，车内情况更像是从战争地区返回一般。但想到便宜的价格，一切都能接受，但还是先准备启动车辆试试，以验证是否属实。Okay, yeah, no. 长期的停放早已导致电瓶没电，打开发动机舱，经典的5.7升 V8 发动机映入眼帘。舱内的情况可以说和外观一样，几乎没有损坏，也就是正常损耗。来到尾部，已经改装后的排气吸引了两人，原装的孔径并没有这么大，仔细一看又发现一宝藏 Billy Boat 定制排气系统，价值1700美刀，工作人员拿来电瓶，两人都希望它能正常启动。 Start, here we go. Yo! 这一打就着的情况属实罕见，并且看起来运行的不错，至少声音上听起来并没有多大问题。但低廉的价格让两人还是心存疑虑，等回去再仔细研究。排气的声音低沉且充满爆发力，是它该有的样子。仪表上竟无任何故障灯，油压和温度也都正常，这简直是盖了帽了。接下来还发现轮胎也新的出奇，连胎毛都清晰可见。几乎全新的米其林轮胎又增加1000，这意味着这辆车的价值已经远超购买价格。后面就是让运输公司运回。第二天，车辆已经运输至指定地点。我们常说，要想发现问题，你必须亲自驾驶它。两兄弟也准备大胆尝试，打算直接从停车场开回工作室，其中一人驾驶特斯拉跟随。如果有低电压意外，那么就用该车给这辆 C5 充值。废话不多说，上车启动出发。路上的行驶竟出奇的平稳，完全不像已经行驶52万英里的车辆，但它肯定有其他问题。Uh-oh, we don't have reverse? 倒车档必须用力压住才能正常工作。随后还发现，经典的跳灯也无法弹出，但能够正常行驶已感到莫大荣幸。其他问题就等到后面再研究吧。把车开进库房，可以看到停放了多辆汽车。如果宝子们感兴趣，凡夫后面再更新该博主的其他视频。回到正题，两人首先查看了 HR 轮毂，想确定是否为正品。随后还发现，该车搭配的可拆卸式车顶，其二手价值就高达1000美刀。轮毂已经拆下，经过研究也确定为正品。两人想起还没检查后备箱，希望能在里面发现惊喜。Okay. All right. 确实是空欢喜一场了，但底部还是发现了为专属排气安装的控制阀，这是完整的一套排气系统。来到发动机舱，两人也终于发现了一些问题。打开盖板， Oh no! 在其外观的掩饰下，竟还藏着如此厚重的油污。看来50万英里的里程货真价实，只希望这不是漏油而导致。该车除了外观还在，其他地方都需整备。一想到这些还是有些头疼，但想来能够行驶如此长的里程数，发动机应该没有太大问题。如果它是正常的，其价值也高达至少3000美刀。如果作为零件车，两兄弟不需任何的修复，就稳赚不赔，这真的是捡到宝了。但两人并不打算如此，决定要完整的修复它。紧张刺激的整备环节到来，
先是准备给整车做一个深度清洗，因没有专业的设备，兄弟俩直接前往了朋友的店铺，这一定会给车辆带来巨大的变化。车辆洗净后，两人也不闲着，拆掉座椅，其内部的垃圾堆满角落，不过散落的硬币就像是对他们的补偿。两人商量着是否该换掉地毯，主驾的情况也不乐观，座椅下还是隐藏着大堆垃圾，但同样找到了几枚硬币，合着一起共计3美刀。那么现在车价是多少？还请宝子们算一下。没有废话，兄弟先对车内垃圾进行清除，朋友也拿出了抛光机，准备给全车来个改头换面。可以看到，两部分有了显著区别。两人也开始对车内地毯进行清洗，希望能够在专业设备的帮助下节省换地毯的钱。所有步骤都在有序进行，在忙碌了7个小时后，车辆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灯光映射在车身上，有了一种梦幻的感觉。内饰虽说不上光洁如新，但好在不用更换了。从外表上可以看出，其实前车主还是保存的挺好。在检查时更是发现，其真实里程应该是52万公里。这样一算，里程数直接减掉1/3，这也让车辆价值得到提升。再看到他们能如此幸运地得到它，两人谈论后下定决心，这台车在修复完成后，将随机抽取1名粉丝赠送，这也算他们为慈善事业做了一丝贡献，这会让此事更有意义。随后也谈论了轮毂和排气是否需要更换，这也将取决于粉丝的要求。再次感谢了朋友的帮助，两人就准备把车开回自己的工作室，做进一步的准备工作。仿佛得到了认同，车灯竟能正常开启了。看来不管是人是物，彼此真心对待就能得到回应。对于现在来说，车辆还需明显更换的就是座椅了，尤其是主驾驶。就在开回工作间时，突然跳出的故障灯让他莫名其妙，踩油门也没了反应。不过调回到普通模式还能正常运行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 ABS 也开始显示。这一切只能等到再研究了。不过好在是已经到达地点，眼前还是先更换座椅套件。为了显示尊重，兄弟俩定制了一整套的 Corpo 运动座椅，表示连自己30几台车都没有如此待遇。绒面革的外层将让人更加舒适。考虑到该车的空间高度问题，他们甚至还定制了更低的滑轨。装完后，两人已迫不及待上车体验。柔软的面料让人体感得到提升，更矮的滑轨也获得了更多的空间。路面测试下，也验证了该座椅拥有绝对的包裹感。当然，画面中坏掉的扶手箱也要更换。第二天，两人决定对发动机舱进行深度清洁，然后保养，看看能否再次发生奇迹。说干就干，先给整个机舱喷涂清洁剂，然后对其洗刷，再用清水冲洗。两人回到工作室，准备分工合作，一人对机舱继续清洁，一人对发动机进行常规保养。泡沫剂喷上去迅速反应，在慢慢的擦拭下，机舱开始变得干净，保养工作也在有序进行。2小时后，机舱迎来了新的变化，被灰尘覆盖的发动机终于露出了金属的光泽，并且看上去没有渗漏的痕迹，这给他们吃了一颗定心丸。扶手箱盖也准时到达，进气系统也需拆解进行保养，机舱盖内衬也同步清洁，当然还有新的电瓶。如此一来，车内外清洁基本完成。此时时间也来到了凌晨，两人对此很满意。神奇的是，故障灯也消失不见了。在经过1个月的等待后，定制 X 型排气系统也顺利到达，其品牌还是选用的 Billy-Boat。可以看到，原装的是采用的 A7 型 X 型管道，将给车辆提供更加暴躁的声浪。长久的停放也让车身覆盖了一层灰尘，轮胎也瘪了下去。来到工作间，全新的排气管道已经迫不及待，两人并未过多展示改装过程。那么让我们直接听听它有什么不同。In 3, 2, 1. Oh yeah. 改装后的声音就像低吼的巨兽，不再那么张扬高调，但绝对充满力量感。兄弟俩也准备到路面进行实际测试，在加油站更是碰到了粉丝，不知他能不能抽得大奖。刚启动的咕噜声就像温顺的小猫，但两人都想知道爆发时是否像老虎一般狂暴。声浪的加持下，让克里斯对此车更加充满好感，效果也算是出其不意。随后两人把车顶也安装到位，再给全车来了一次清洗，之后更是对比了车库其他车型，但都各具特色。完全状态的 C5 就摆放在这里，克里斯也赶紧再次表达了赠送的意愿。凡夫也参与了抽奖，就是不知道抽中后怎么运输回国，希望有经验的宝子们进行指导。那么剩下的工程就剩下轮毂了。兄弟俩定制了 C7Z 系统款，寄望于能给车辆带来更多的提升。再次经过2周半的等待，新的轮毂终于到位。虽然 HR 的轮毂非常不错，但也偏老旧，其中之一更是已经变形，
来到换装店铺，两人准备把轮胎也一并换掉。工作人员的速度很快，并未多等，全新的车轮已被安装上车。接下来需调整减震高度，让车辆处于低趴状态。这个任务就由他们自己完成。好在该车设计上放置了空间，车轴和板簧之间留有一根调节螺栓，可以通过松紧来调整底盘高低，但操作后并没有想象中的降低。于是两人决定通过路面驾驶来释放张力。通过几圈下来，确实有了显著变化，整体下调了大概2到3厘米，看起来更具跑车姿态。再给大家介绍一下一个很酷的设计：半透明车顶，从内部看，无论多强的光都能有效隔绝；从外部看又完全不透光。这可是97年的设计。视频最后，兄弟俩再次对赠送规则做了解释：无任何费用，无任何要求，只要抽中，本地区域免费送达，外地需自付运费。后期也将赠送更多的车型，如果后面凡夫能中，那么我也会给宝子们抽奖。也祝愿各位每天都中500万。